Hey! Is this bottomless pit a friend of yours? Miko. Well, how do you do, Miko? It's all right. It's just a handshake. Here, let me show you. Nothing's happening. No, no, I need your hand first. It's how we say hello. This is how we say hello. You son of a bitch! Hello, 大家好，我是大气。在前几期的铁血战士专题节目中，我们已经大致讲述了药甲这种生物的社会构成、阶级以及武器装备。那么今天的节目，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关于猎人们的具体氏族或者族群的一些资料。首先，就像那些与铁血战士相关的游戏、电影、漫画、小说作品里表现的一样，猎人们是分成了一个个不同的族群或者氏族的。这些团体之间多多少少都有着一定的文化差异。由于铁血战士们重视荣耀的性格特性，导致有时这些氏族之间会爆发冲突。每个族群的组织规模也根据自己文化的不同而存在一些变化。比如有的氏族可能对于新成员的晋升与加入测试非常严格，所以他们的人数也较少，直接生活在巨大的宇宙飞船上，游荡在群星间，到处狩猎磨练自己的技术。而有的氏族则可能拥有整颗星球作为自己的家园与据点。每个氏族的领导者都由一名领袖级猎人担任，这名领导者被称为氏族领袖。他们负责管理氏族的公共事务，比如新血者阶级的成年仪式。这些阶级的具体分类可以观看我上一期的铁血战士专题视频，里面有比较详细的关于药甲阶级的介绍。有时当铁血战士们在一些外星球打猎时，会发现几个在他们看来很有潜力的外星战士，这些生物就可能会被氏族给吸纳进自己的族群中。比较有名的就是在多部小说漫画中都有出现的人类角色野口真子。野口真子是黑马漫画公司在1990年6月开始发行连载的系列漫画《异形大战铁血战士》中出现的人类角色。他原本是一名生活在人类的牧场殖民星球鱼喜龙子星上齐格斯公司的员工，但是这颗星球上的殖民者因为突然出现的异形与铁血战士而遭到了屠杀。在异形事件平息后，因为野口真子出色的战斗天赋，他也就被吸收进了一个铁血战士族群中。可以说铁血战士的氏族间虽然有着一些差异，但是不可否定的，这些上古生物们的氏族文化就是围绕着狩猎而建立。各个氏族的猎人都会严格地遵守自己族群里的荣誉守则，这些守则明确规定了猎人们什么时候可以猎杀猎物，以及怎样猎杀猎物才能获得最大的荣耀。而触犯守则的一切行为都会被认定为让氏族蒙羞的错误，而遭受到残酷的惩罚。那些触犯守则者可能会被直接处以极刑，也有可能被手无寸铁地流放到一个充满危险生物的偏远星球上数百年之久。而那些少数拒绝接受惩罚并且逃离了自己部族的人，就会被称为坏血，而遭到氏族的追杀。这些坏血往往都已经杀害过来追踪自己的族群成员了，他们都非常的疯狂与危险。就比如刚刚我们提到的野口真子，当他得知自己的氏族突袭了一个人类殖民地后，就果断跳反，开始帮助人类抵御铁血战士的攻击，所以他也被之前的氏族划到了坏血的分类中。接下来我们会列举了一些曾经出现在电影中的一些氏族以及他们的情况，顺便再讲一讲他们所代表的各个电影作品的一些历史。但就像我们在以前节目里说的，其实铁血战士 Predator 本质来说就是一个以视觉形象为主要卖点的商业符号。在20世纪福克斯于1987年拍摄了第一部 Predator 铁血战士的电影以来，这个 IP 就开始不断地在各个文化平台上推广，漫画、小说、游戏、模型、手办、玩偶都有涉及。也正是由于这种类似现在漫画超级英雄 IP 的营销方式，所以铁血战士的背景设定也比较混乱。而我做的这一系列视频也只能尽量把各个版本 Predator 比较完整的资料整理起来。由于铁血战士 IP 的周边产品非常的多，黑马漫画在1989年就在制作漫画版，所以不可能做到面面俱到，我也只能尽自己所能的将铁血战士这个 IP 真实的一面分享给大家。
其实铁血战士的这种开放式风格也是他一个有趣的点，正是这种政策，粉丝们也才经常能看到铁血战士出现在各种作品中乱入，与不同的世界互动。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这几个在铁血战士电影里出现的药甲族群吧。丛林猎人氏族可能是铁血战士粉丝们所知道的最著名的药甲组织，在1987年的电影第一部中，与州长率领的特种兵战斗的就是他们氏族中的猎人。之后在2010年的第三部单体续集中，那只出现在捕猎星球上被另一个组织超级猎人氏族绑在图腾上的猎人也是属于丛林猎人。其实丛林猎人也就是代表了1987年电影中那种最经典的外星捕食者形象，也代表了铁血战士设定的一些最基本框架，那就是包含了科技与野蛮、血浆与猎杀的太空部落猎人形象。当时在铁血战士电影第一作上映时，导演约翰·麦克蒂尔兰以1800万美元的预算让这部 R 级片最终斩获了全球超过9800万的票房。正是丛林猎人让 Predator 这个 IP 一战成名，同时也是他开启了军事恐怖片的一种新模式，也就是一小群士兵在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被一些神秘怪物追杀的模式。洛杉矶狩猎集团也被称为失落的部落，他们是在1990年的电影《铁血战士2》中的猎人组织。一群年轻的猎人跟随长老来到美国洛杉矶打猎，并将自己所搭乘的飞船隐藏在了城市地下。而在第二部中活跃的药甲猎人也就被称为了城市猎人。在这部电影中也首次出现了另一种怪物异形 Xenomorph 的彩蛋。这部片中被铁血战士看上的猎物也从丛林中的特种兵变成了罪恶都市里的基层警察。因为第一部电影的成功，铁血战士2得到了3500万美元的投资，并且开始推出漫画、小说等周边作品为电影造势，但最终它的全球总票房却只有大约5700万美元。其实这部电影总体来说还是拍得很认真的，特效规模与情节的复杂程度个人感觉都是在第一部之上。其中洛杉矶狩猎集团的城市猎人形象也沿袭了第一部中丛林猎人的经典设计风格，但可能也是因为这一部在总体上还是与第一部过于相似的原因，早已知道神秘猎人真面目的观众们对其失去了新鲜感，所以放映反馈并不是很理想。之后手握铁血战士 IP 的20世纪福克斯就开始大力发展小说、漫画、模型等其他领域，并积极地让铁血战士与其他电影甚至游戏等作品相碰撞，来找寻新的定位。铁血战士突出的造型与优秀的视觉设计在模型手办领域有着天然的优势，在与胶厂们的合作下，铁血战士也成为了现在胶佬圈比较熟悉的一个 IP。就连《铁血战士2》里只登场了几分钟的洛杉矶猛男团也早已推出了全体成员的玩偶，个人认为这也是《铁血战士》这个 IP 除了电影外走得最好的一条道路。这个氏族就是出现在《异形大战铁血战士》中的猎人群体，官方直接称他们为孤独的氏族，所以我们也就直接称他们为孤独氏族。根据电影中的描述，孤独氏族会定期搭乘宇宙飞船前往地球南极等地，进行氏族中年轻新血者们的成年狩猎仪式。这一与异形联动的电影中铁血战士们的装备风格也和前两部单体电影里的城市猎人以及丛林猎人不同，他们装备着可以覆盖身体更大面积的铠甲，并且还穿着金属材质的战靴。这可能也是因为孤独氏族猎人的战场从炎热的雨林城市转移到了寒冷的南极，敌人也从人类变成了异形。虽然这部电影的口碑也不是很好，毕竟它在本质上来说只是一个类似于哥斯拉大战金刚的怪物对战商业电影，但是铁血战士这个 IP 又有什么时候文艺过呢？所以这部投资6000万美元的项目轻松赚回了大约1.7亿美元的票房。异形大战铁血战士也是一个典型的电影 IP 发展漫画，之后漫画作品又反哺电影的结果。早在90年代，黑马漫画就将20世纪福克斯的两个经典怪物
铁血战士和异形组合到了一起，而 AVP 电影中的女主角 Lex 的原型也正是90年代 AVP 漫画中上面提到的被铁血战士氏族所接受的人类野口贞子。我猜想可能也是因为这部电影的成功，让之后2010年的新铁血战士电影受到了启发，也将漫画与小说中的一些设定，比如铁血战士内战、铁血战士绑架人类前往他们的狩猎星球等设定搬到了电影中。这有点像漫威影业的手法，他们从自己的漫画原作中找寻灵感，再将其进行一部分改编运用到超级英雄电影中。不过铁血战士的情况还是和漫画电影不同，因为铁血战士是先有了电影，然后以电影为基础发展漫画等周边，然后又从这些周边作品里启发之后的相关电影。超级猎人氏族是在2010年的新铁血战士 Predators 电影中出现的势力，在设定上他们与以前以丛林猎人氏族为首的经典铁血战士在习俗上有很大的不同。超级猎人氏族的成员都是不关心荣誉与公平，只追求胜负与杀戮刺激体验的疯狂猎手，而且在影片中他们也一直与丛林猎人氏族有某种血仇而相互厮杀。超级猎人氏族有可能是一群被其他氏族判定为坏血而遭到驱逐与追杀的人员组成，所以他们也会残忍地猎杀其他氏族的同类。超级猎人氏族出现的电影《新铁血战士》是继1990年电影第二集之后的第三部铁血战士单体电影，剧情也承接了前两部的世界观。这部《新铁血战士》以$40,000,000的投资拿下了$1.2亿左右的票房成绩，这部电影也是除开 AVP 系列的单体铁血战士电影中取得了最好票房成绩的作品。而不幸的是，可能也是因为这一部电影中铁血战士两股势力内斗配置的成功，让八年以后后上映的新单体电影《铁血战士2018》也采用了有点类似的安排设计，让两个猎人势力斗争，甚至给人类送铁血战士把钢铁侠铠甲。这部电影我就真的不想多说了，我看了院线版与完整版，个人观点直白的说，它应该是目前为止包括 AVP 系列在内最差劲的一个打着铁血战士 IP 的电影作品。我的铁血战士专题断更了这么久，也是因为当时看了这部电影后是真的再也提不起兴趣做与之相关的视频，现在缓了一年才缓过来。这部2018年的新电影光制作成本预计就超过了8800万，加上宣传费肯定上亿美元投资的铁血战士电影，它的最终全球票房成绩也就大约$1.6亿，而且它还是第一部登陆内地有着庞大的中国市场加持的铁血战士作品。这样的数据对于一部投资上亿的电影来说是一个比较糟糕的成绩了。也是因为这部电影的失败，可能20世纪福克斯在接下来的很长一段时间内都不会再启用有关于铁血战士的项目。总之，这样我们就把铁血战士电影作品里出现过的几个氏族都讲完了，而且也顺便说了一些每部电影在上映后的表现与数据。剩下的其他铁血战士组织就都是出现在漫画与小说中的氏族了。其实大家可以注意到，铁血战士的这些氏族名字很多都是制作组在创作时的称呼，或者模型手办推出这些人物的系列时给他们装上的，官方自己其实很少真的去给一个铁血战士的部落或者氏族取名字，他们也懒得去专门完善这些设定，都是有新作品要出时编剧才会去创作一些为剧情服务的细节。这也很好理解，因为在我看来，铁血战士最大的亮点其实就是这一个富有视觉冲击力的外形，他们盔甲的花纹、满头的脏辫、原始与先进并存的武器装备以及部落猎人的习俗。这也是之前的铁血战士电影无论剧情再相似、流程再无聊、口碑再差，但始终都能赚到钱的原因，至少他们一直满足了粉丝们的期待。而这也是2018年的新铁血战士电影所没有做到的地方。这部电影名义上说是剧情承接铁血战士二，但是其实它从最根本的猎人形象设计上就完全改变了。最直观的一点就是连猎人们的装束与飞船的艺术风格都完全大变样，更多的突出科技感，降低了以前原始部落的仪式感。
新电影中的药甲不再是以狩猎为第一需求的外星猎人，他们变成了其他好莱坞科幻动作片里那种比较传统的异星反派设定，就是想入侵地球灭绝人类。这部电影可能有一些粉丝可以接受它，这个我也可以理解，毕竟1000个人心里有1000个哈姆雷特，但单从我自己的感受来看，是很不喜欢这部新的铁血战士电影。它的艺术风格，它的叙事节奏，甚至里面角色的死亡方式，在我看来都太傻了。就这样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还有没有下一个专题视频就看缘分吧。那么我们就下期节目再见。做完这一期，回想起当时看完这部电影走出电影院时的情景，是不想再嘻嘻了。